是一个您没有看过的报道，您会知道不少，也会开怀大笑。请收看连环炮的吃饭。您好，各位观众朋友，吃饭您好，我是方主播，我是邓富波。吃饭您好，扩大报道，你会知道不少，也会开怀大笑。今天是星期一，明天礼拜二。废话，他们知道。今天是星期一，我们非常欢迎大家收看我们吃饭您好。今天我们新闻词典要跟各位介绍的是立法院经常用的一个新闻名词。立法院是的，立法。邓富波好像对于立法院感到非常的敏感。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新闻词典说些什么。欢迎收看新闻词典，我是梅博士。今天我们要跟各位说的新闻用词是什么呢？那是一个在执行起来相当困难的动词，叫做劝退。什么叫做劝退呢？就是劝导退休的意思。但是你必须要劝得好，劝得妙，否则劝退不成就变成暂缓劝退了。所以现在呢，我们劝退最流行的就是柔性劝退。请注意柔性这两个高明的字眼，柔性就是以柔克刚，以感性来诉诸于理性。你总不能在劝退的时候一见面劈头就说不要站着茅坑不拉屎啊，对不对？所以敬老尊贤呢，是必须要保持的一个礼貌。那么当然了，在柔性劝退的当中呢，我们也有分步骤。第一，就是你去劝退的时候呢，你可以带着一束玫瑰花去看他，但是你千万记住，不要让他看到玫瑰花上的刺，让他觉得你的来意是非常友善的，消除了他对你的敌意。再不然，第二点，你可以带着一个礼物去看他。那么你带礼物去看他的时候，你也千万要记住，你要让他觉得你是来劝退的，千万不能够造成一种错觉，你是去挽留他的。那么第三一点，你去劝退的时候，口中一定要念念有词，为了国家民族的运作，退吧。第四一点呢，你去劝退的时候呢，你一定要记住带着一份退职申请表，要不然的话呢，你去劝退的时候他突然间想退了，可是因为表没有带，没有得填，所以第二天他又后悔不退了啊。那么当然你在劝退的时候也会遇到对方几个反应，不退的原因是第一，为了完成国家民族更伟大的使命，不过当然这也是事实的。那么第二，就是要退大家一起退。第三，就是我们只有前进没有后退。所以各位你看，这个劝退是一件多么不容易的工作，所以常常就变成了说好了你要退，我默默地在等待。不过说真的，话又说回来了，劝退主要的目的呢是在于自退，而不是逼退，所以劝退它也是一个非常要技巧的一个艺术。那么当然在我们中国其实很早我们就有流行自退了，我们在连续剧里面不是也有看过吗？成年老体衰，告老还乡啊。在唐朝的时候，郭子仪他也是告老还乡的呀，结果五湖四海美名扬，哇，很棒哎！而且他那个时候还得到了相当于现在的退休条例金，不少哎。你看，不过这是自退啦。但是在我们中国历史上最有名的劝退应该是赵匡胤劝十九姓的杯酒释兵权呐，两杯酒一喝下肚，当场就退了，多干脆啊！不过现在当然是不可能做到了。所以在这里我们要说的是，劝退劝退，你就慢慢的劝。至于爱退不退，我们也只有静观其变了。好，明天见，小女子先行告退了。非常谢谢梅博士，好极了，邓富波已经回来了。方主播，今天宝岛小夜曲的新闻背景资料是什么？邓富波，你就不能帮帮我的忙报道一下吗？哦。是这样子，最近呢有个战争爆发嘛，对不对？那这个战争是在……算了，邓福波，还是我来吧。我们都知道，中东战争爆发以后呢，以色列的民众为了要预防生化武器的发生，所以每一个人身边都带着一个小箱子，这个小箱子里面有防毒面具以及解毒针，他们日常生活中不可缺少的，哪怕是结婚甚至于上厕所他们都带着。所以我们的制作单位呢，就针对以色列的民众和他们密不可分的这个小箱子之间的关系，点播了一首非常可爱的歌曲，我们来听听今天的宝岛小夜曲。
是我心目中很好的姐姐，然后因为我们是新人呢，她都很照顾我们。然后我觉得她最美的地方啊，就是她的身材，她的腰跟臀部的地方。觉得她蛮漂亮的，也蛮温柔的。然后我觉得她太瘦了，就是真的很瘦，然后而且讲话很嗲。然后我觉得她唱歌的时候，国语很标准，那私底下跟她沟通方面还是有一点问题。刚才我们引进新闻当中所看到的这段影片，到底指的是哪一位女明星呢？现在答案揭晓了，那就是邝美云小姐。嗨，邝美云你好。你好，邝小姐。邝美云你好。你好。你好。哇，我现在看你真的觉得你好漂亮啊！谢谢。我还记得你拍的那个洗发精的广告，我印象好深刻。那一定是假头发嘛，对不对？邓福波。啊、真的。除了你以外，戴假发的人不多。是真发、啊。邝美云，你是用真发拍的，对不对？当然是真发啊！啊，对呀、啊，你看戴假发的人本来就不像你啊。我们不谈假发的问题，好不好？我们来谈点别的，那就是我们想要问一下邝美云，就是像你现在出了这么多的唱片，有没有人找你去拍电影呢？电影是有的，但是我还是以唱歌为主，因为最近呢，我决定就是一年发两张国语唱片，然后一年发两张那广东专辑，所以都没有很多时间去做别的事情啊。因为我们发一张专辑，大概从制作到宣传要3-5个月的时间，所以都排得满满的。嗯，那我听这样讲的话，那邝美云就表示以后回台湾的时间就会比较多了，对不对？是因为会专心唱我的国语歌曲。有没有想过在台湾也来开演唱会？因为现在大家好像很流行。要看啊，多发唱片，然后希望台湾的歌迷都喜欢我，那一定会开演唱会。到时候的话，其实邝美云在我们国内啊受到歌迷欢迎的程度啊，我们可以从她来录影就知道。她常常来录影的时候，都会有歌迷在摄影棚门口围着她。在这里呢，我们也替邝美云小姐向爱护她的歌迷说一声谢谢。好，谢谢。那么邝美云小姐，如果你对台湾不熟悉的话，等一下录完影有时间，我可以带你出去逛一逛。好的，好，谢谢你。真的啊，谢谢邓福波、啊，我也要去。不要了，那个下次。我是保护你啊！好，我们谢谢邝美云，谢谢。太是太，小耳朵胡椒肉，听到请回答我吧，我是小耳朵。最近呢，我在这边呢、啊，听到一个有关于我们那边的消息，那就是听说呢，他们这边有个奶粉公司，叫啥的名字？这个我是不能说，因为我是不能够有广告嫌疑的啦。好，反正呢，他们这边这个奶粉呢、啊，卖到我们那边去，标榜的呢就是台湾来的奶水，可老子的卖的还真不便宜哟、哦，28块钱人民币耶。奇怪的咯，那这个奶粉呢，听说在我们那边呢是卖得很好的，大概是我们那边呢实行一胎化，孩子生的少，父母呢都舍得花钱。这件事情呢、啊、本来也是没有啥子的，可是呢我是越想是越不对，哪一点是不对呢？哎，你们想想看啊，我们那边的人呢、啊，向来最自豪的就是能拍着胸脯说我是喝共产党的奶水长大的。可是呢，现在在台湾的奶粉倾销到我们那边去呢，在过个10年以后啊，等到这些个小孩子长大以后，那他们是不是要拍着他们的肚子说我是喝台湾的奶水长大的呢？来，你听听看，这个话有多尴尬嘛！啊，这个不是为了肚子就不要面子了吗？是不是呢？所以呢，你们要特别的给我注意了，不要说是台湾的奶粉，连台湾的乳牛都要小心他倾销到我们那边，听到了没有？好了，我说了就照办了啊！好，明天再报告。Over。个老子的，你们不要以为我是肚量很小哦，连个奶水进口都要管哦，我是当然要管哦，因为我们中国人呐、啊、就有一个特性，有奶便是娘啊！喝台湾奶水长大以后，他以后不是要造反了吗？嗯。现在又到了大家最受欢迎的一个单元，希望你能赚钱。所以在这里我也想请教一下邓福波，不知道你有没有动过脑子啊，就是想一想有什么君子爱财取之有道赚钱的好点子。有，
我早就想好了。上个礼拜啊，方主播，你不是说过现在收费站呢只剩下一个孔是找零钱，其他都不找。可是很多人一定不知道，还是没有带零钱呢。我就在收费站前面再设一个站，专门找零钱。那大家一来呢，我就跟他换零钱，他们给我100块呢，我就给他四个25块，这不是很好吧？这个行业从来没人做过吧？哎呀，好极了。那你赚什么？由此可见呢，希望你能够赚钱，还一定要动动脑才想得出好点子的。我们来看看今天希望你能赚钱有什么新的创意。你说到底怎么回事？我是你不要解释，你给我滚！走路不长眼睛，你赶着淘汰啊！每天回家怎么唱歌你？你什么意思啊你？我是一个可怜无奈的现代人，我每天都要挨很多莫名其妙的骂，受很多莫名其妙的气，有时候我真的想辞职，我真的想离婚，我真的想打架，可是我这样子能够解决得了我的问题吗？身为一个忙碌的现代人，你一定常常碰到这样子的困扰，挨骂不要上气，请找免生气受气公司来为您服务，本公司具备各项为您受气的服务。哦，你们能够替我挨骂受气吗？当然可以，能够替你挨骂是本公司的荣幸，请看本公司的受气包，服务项目第一项，替你受气。这是一个全国骂人挨骂频率最高的骂场。我们现在进行股票交易法的修正案。哎呀，修正怎么不变不变的了？哎呀，修理了。现在讨论我们的修理案。哎，你们又要修理我了？我们不会让你有好日子过了。哎呦，那都没有人帮助我了。谁帮你啊？人家看我们这边每天吵架打架，那个老戏都看腻了。是啊，你也不要找人了，你。哎，好，没关系，没人帮助我的吧？我就自力救济。杨老板，哎，杨老板，我来了。哎，台先生，我跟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受气公司的受气包。好了，不要介绍了。那收费标准是多少？讲吧。普通骂法呢，一次是要500块钱呢、啊。那你们这里应该会骂得很难听了、啊，所以要1500块钱。而且啊，它是我们那里最红的受气包。哎，我是从全国2000多万同胞中间挑选出来的。我这种受气包的脸很难找哦。快点，两千块不要找了。快！徐先生，我给你介绍一下，他呢就是我的特别助理。你有什么话要骂的话呢，你就骂他好了。他回去之后呢，就会转达给我知道，好吧？还是骂吧。我跟你，有够难听哎，这2000块还真不好赚哎。没关系。你们，我忍受得了，尽量骂我吧。好，我还不只要骂你，我要拿杯子丢你。等一下，韩先生啊，这样子的话还要再加1000块钱哦。好了，没关系了，一千。OK， 丢。我丢了。等一下，允许我说一句话。可以。Thank you。还用武器？我不光是用杯子丢你，我还用这个喷你。等一下，韩先生。要喷的话，还要再加1000哦。加不？OK， 喷了。OK， 等一下，再允许我说一句话。什么话？说。民主是需要灌溉，喷我吧。灌溉。您这个带人受气这个方法是不错了，可是有的时候是不能代替的嘛。譬如说挨老板的骂啦啊，或者是挨太太的骂，这没有人可以代替你挨骂呀。可是挨了骂又一肚子的气没地方发泄，这该怎么办呢？哈哈哈哈，没有问题，本公司还有另外一项服务，就是让你出气。本公司备有专员，会化妆成骂你的人是一模一样的，让你把气出在他身上，这样子就可以让你出气咯。哦，真的、啊哦大爱民，我告诉你，不要再看这种卡通录影带了，好不好？你去洗澡去。我再看一下就好。我告诉你，一下都不行，半下也不行，你就给我洗澡去。一天到晚在那边看卡通录影带，你几岁了你？不要这样子嘛，我知道我在做什么，我30几岁，人家要看小金刚嘛。你说这个样子很恶心啊！你去给我洗澡去，你袜子放这边也不洗，这样的不要，谁一天到晚不洗澡？我告诉你，但你，我今天一定要给你一个最严厉的处分。我回娘家，我看你怎么样。我告诉你，完蛋了你。太太，你完了啦！太太，不要这样子。
又用回娘家来威胁我，以为我不去求他回来吗？我是会求他回来，不过在那之前我要好好的出口气。还好我已经联络好了出气公司了。杨老板马上。邓先生，你那么快就来，我正说到你啊。我太太的照片拿到了吧？拿到。我跟你讲，我们已经帮你安排了一个长得跟你太太一模一样的人让你出气。哎，不过呢，这个费用吼，告诉你，我受那么多年气，费用多少都没有关系，只要让我出气。好，我们现在就去安排，马上就到。谢谢，谢谢，谢谢。这一次我可要好好的出他一口气了。那么多年，哟，来的还真快啊。哎哎，老公啊，我有事情忘了跟你讲。我干了这个事情啊，我觉得你还是要这样的。你先坐下来好吧。你闭嘴！闭嘴闭嘴！我很高兴你来的那么快，我已经用尽了我忍耐的极限，你先给我打开了啊！那么多年来，是不是一定要送机才对啊？我去下班多累啊！袜子乱丢是不是？袜子，嘴巴张开来，嘴巴张开。这是什么？你告辞！我不准看报纸，我上班不准回来，不准看报纸。不念卡通片，你不喜欢看卡通片是不是？告诉你。我最恨女人脸上有一颗痣的女人，那么多年来讲，不是为了你家的钱吗？我也不会跟你结婚的。啊啊 ！God man， 好舒服。不必找了。我现在要去求我太太回来。哎，好舒服，哎，好舒服。杨老板，哎呀，你安排的人真好，我的气势完全出光光了。我们安排的人马上就来了。啊，张小姐，张小姐，邓先生，你看，他跟你太太是不是长得一模一样啊？邓先生你好，我已经准备好要挨揍了。你是他们公司的人，那刚才他的脸除了有点肿之外，跟我长得还真像。你们这个让你出气啊，这个服务真是太过瘾了，杨老板，我对你们这个受气公司啊是越来越有信心了。不过我经常会碰到另外一种情形啊，就是我明明知道我要受气了，那个人要过来要挨骂了，我要挨骂了，可是我躲又躲不掉。像这种情形，你们可以帮我服务吗？哎，本公司还有另外一项服务，就是驾气于他。这我听过嫁祸于他，没听过嫁气于他呀。哎，你就不懂啦，嫁气于他呢，就是明明知道自己会挨骂会受气，可是呢，我们先找一个人先出去替你挡一挡，等把那个人的气呢给挡掉了，气头过了，你再出现，你就不会受气啦。嫁气于他，哎，我喜欢，我喜欢，我喜欢。哎，糟糕，我撞到人了。那个人看起来好凶啊，怎么办？穿皮夹克，怎么办？没关系，这就是我们受气公司服务项目之一。我先出去帮你挡挡气，你在车上留着。谢谢。出来，什么玩意儿啊？撞我的车子，你以为车大？车大就跟撞小车是吧？这样撞我的车什么玩意儿？我告诉你，我要告你蓄意谋杀。大车撞小车，我天天关你什么事？你要赔我，赔我。先生，对不起。是我错了，我车子撞了你，我对不起你，我不对，我不对，我爸爸妈妈都对不起你，我祖宗八代都对不起你，先生，我不对，我不对，你要骂我爸好了，你要骂三个字、五个字、八个字、十个字、十八个字，我都接受，你骂我，我不对，我不对，我对不起，好了好了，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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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吧，算我倒霉，算我倒霉，好吧，你很正直，你我错了，我走，好吧，我走了，算了。先生，怎么样？那个摩托车你的吧？我的。你现在没气了啊？没气了，没事了吧？没事，遇到这种神经病没事。你什么意思？你停在这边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我车子开过，你停在这？哇，你是红灯吗？我想问，我都把钱赶多少钱了，是不是？你现在气掉了，你知道吗？你看我那就我。对不起，我错了，这还差不多。你赶紧给我道歉，你现在马上。我告诉你，你查清楚我是什么样的人。我对不起你，我混蛋。跟我朋友道歉。对不起你。跟我道歉。免生气，受气公司，打不还手，骂不还口，收回公道。我们在此竭诚的欢迎影视圈的武行替身从业人员能够转行投入我们的服务行列。你如果不想受气，请找免生气受气公司，我们能够替你挨骂受气，真的是我们毕生的荣幸。啊，他们这个点子真的是很棒哦。所以说要动动脑嘛。哎，对对对对。
相信大家都看得出来，邓福波他已经尽力了。好，我们明天见。邓福波，大概要多久这样？你慢慢动吧。我们是大专生，我是杜佩君，我是谢福清。也许在大家的眼中，大专生是很幸福的，就是念念书啊，谈谈恋爱啊，到处去玩一玩。可是现在的大专生，我认为并不是这样子了，因为他们要应付一些很多事情，像什么房租啊，什么学费啊，一大堆事情，他必须要去打工，他用打工来解决他一些生活上的问题。像我很多同学就是这样子。像我呢，就是在台北租房子，一个月就要3500，那么这么大了也不好意思跟家里伸手要钱，所以为了这些房租啊生活费就必须要去打工，会浪费很多的时间。对，虽然打工跟上课的时间没有说会就是不会冲突，可是你打工太多时间已经占掉你上课的，已经让你上课的精神减了很多了。尤其我认为在台北求学的学生最可怜了，他们要面对的事情更多这样子。只为陌生人。